一个简单的微笑可以感动许多人。来自云林的女孩潘乃真，因为想要增加自己的人生经验，所以选择她心目中喜爱的环境台东，并从事健康营养师，想用自己的专业知识，再加上自己爱笑的个性，感染周遭的民众。这个刚开始我们就发现她的热情了，她人不只是长得很甜美，那对我们病人的态度也是很亲切。她发挥她的专业所长，她尽量帮助这些病人。那不只是在这一方面，在小朋友的营养方面，和那个我们厨房的营养方面，他也都很用心在做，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营养师。啊，很负责，又很高追，看起来我们就自然会很疼他。我们有很多不知道的地方，一定要问他。嗯，是。那我们有很多的东西啊，一定是要营养师给我们配方啊。嘿，啊，他会来过来指导我们。吃饱吃不下啊，吼，吃不下的下啊，不要紧，我们可以把菜吃吃，水饺吃不下，不要紧。来到台东工作的潘乃真说，在圣母医院工作里，最感动的事情就是看见医师教授们对病患所做的事情。曾经印象很深，就是有小朋友他们常常就是血糖太高，然后挂急诊，然后这就是因为他们可能因为台东很多都是年轻人就会外流去外县市工作啊，然后家里可能只剩下奶奶跟可能青少年这样，那小朋友可能奶奶比较没有管或什么，都会常泡网咖，然后教授他们可能还会去就是网咖这样去找那个小朋友，然后开始可能跟他教说他需要胰岛素或这些，就是希望他可以不要常常那么高血糖的在住院。对，然后慢慢的就是看到教授这个精神，就是会也会自己也会就是被感动到。对，而且来这边也看到很多做就是像护理姐姐，他们都会做一些居家啊，或者是像楼上的安宁这样子，就会觉得他们真的很有爱心，所以来到圣母医院真的觉得很荣幸。当初因为一个巧妙的缘分来到台东，潘乃真在这里体会到原来人与人之间距离可以这么近，不仅仅在专业领域上是这样，在生活上更是如此。现在被感动的不只是他的病患，潘乃真本身更是被圣母医院的情深深植入他的心，他的微笑也更加的灿烂。东台新闻杨国柱采访报道。